世界就亮起来，心清净则众生清净，心清净则世界清净。所以我们必须要随时保持文殊菩萨的这种圆满的心态，诸佛菩萨这种空性大悲心菩提心，那你亮起来，对方也会亮起来，对方的黑暗就会消除掉，而不要去嗔恨，去讨厌批评对方的不圆满。所以因为文殊菩萨会用这种方法，目的呢就是要广度众生。所以事实上这些佛菩萨每一个的悲愿都是一样的，所以我想大家要真实发起这个愿啊。那昨天有发播给各位啊，最好广播一下，你能不能去极乐世界啊？如果现在不小心车撞死了、生病死了，去得了吗？因为这边是极光殿啊，西方三圣在这边，又有圆晓大师的加持啊，那我想他们都是视线来的。那是在圆晓大师的故事里面，当他还俗以后，哇，很多人就唾弃他，但是呢，他自己也觉得很惭愧，就入到另外一个地方，我们这次没去，去修苦行了，那修苦行以后出来以后，然后呢，就装了大家都不认识他的变成的形象去度各种的众生，但是这个过程对他很好，让他更了解世间众生的苦，这样才能够把佛法融入了最低层的就像济公活佛一样然后呢显现这种疯狂相，才能够接触各种的众生乃至依照众生的喜欢因缘等等做示现。就像你是一个很美丽的小姐，很出名的影歌星，大家很喜欢你但是你要借这个因缘，你内心里面不喜欢这个，但是满足众生的这种希望然后呢让他得度就像把最苦的药包装的最好吃，吸引他们吃一样。所以这就是佛菩萨的悲愿，悲愿。所以各位你千万不要说那韩国佛教的出家人有结婚吃肉，他们不是出家人。事实上我师父呢以前就叫我来韩国住一段时间，而且住在一个有结婚的和尚家里，还娶两个。我那时候心里就有一点烦哎呀，师父怎么叫我睡这个，他应该放我去潮汐中的地方睡才对啊。但是我在那边睡了两个礼拜，我才发现哇，这一位法师真慈悲因为他娶了这两个呢，一个是人家唾弃的长得不好看的寡妇，一个是残废的女人他都把她收留了而且呢他对当地的地方上的佛教做了很多的功德，因为他们像个在家人比较好融入，所以我离开的时候我就顶礼他因为呢佛教不在于你的外表，而在于你对众生的这悲愿跟实际做的是什么所以一个在山里面打坐的师父有时候还不如一个在人间救苦救难的医生呢所以你能够去帮助众生我想让众生发菩提心。所以迦摄尊者很讨厌文殊菩萨，迦摄尊者每次开会呢就骂文殊菩萨，为什么？因为有一次结下安居，大家很认真了，那文殊菩萨还在跑来跑去，然后迦摄就公开的批评文殊菩萨说你不守戒律如何如何，但是他不知道文殊菩萨早就证了空性阿罗汉的空性怎么可以跟菩萨比呢那文殊菩萨就借着三个月到处去广度众生，因为所有出家人都在结下安居了，世间没有出家人了虽然他被侮辱他都一点都不会回答唯有佛陀知道。所以我想各位呢站在大乘佛教的空性，你不能执着你自己要什么，你要执着众生需要什么，这个叫什么，来利他执要有利他的执着，而不要自我的执着我这个对我这个错如何如何因为你想的是你自己，保护你自己，那你就不会开悟。但是文殊菩萨、地藏菩萨、观音菩萨无论如何他们做各种的示现就像以前有一位出家人被批评，因为他晚上就不在寺庙了，网课做完就走了，然后寺庙里面这个出家人他去干嘛呢，就有人跟着他，哇好恐怖这个出家人居然跑到妓女户去每天就跟那妓女混跟他们喝酒
跟他们睡觉啊，然后三更半夜又跑回来。那那个时候，这个出家人发现，就包括老和尚，哎呀，那那个出家人骗人的，上下班了，他去外面喝酒啊，妓女户啊，然后大家就把他赶出去，赶出去啊。后来这位出家人显现不可思议的神通啊，利益众生，他们才知道这个出家人早就断除男女情欲，但是为了度这些可怜的妓女啊，像他妈妈一样，所以他每天要去陪他们喝酒啊，陪他们吃饭、啊。然后呢跟他们在一起，然后慢慢度他们啊，劝他们不要再去做这个坏事啊，劝他们能够啊减低对金钱的欲望，甚至有很多妓女就这样皈依了出家。所以各位，哪一个伟大？是菩萨啊。所以不出三界，不入三界，意思是说不入涅槃，但是又不离开众生，那你才可以非常亲近的跟众生在一起。所以我想圆孝大师是一种视线，由持戒而破戒，而由破戒而入世啊，而对众生产生了广大的影响。但是呢也视线呢爱在心里啊，对他儿女的爱。像我圆孝大师以前在讲经的时候，他过去那个公主都会来看他，就躲在最后面啊。对圆孝大师来讲，他是平等的去讲说佛法啊。所以我想各位，这一点你要想想看，哪一天你跟你儿子不相认啊、你跟你妈妈不相认一样，但是你内心却悲心的一直在度他。就像各位常听我讲，黄波断际禅师，他的亲生母亲眼睛瞎了，因为儿子出家，他哭到瞎了。然后呢，但是黄波断际禅师只要下山都要来跟为他妈妈说法，然后他妈妈为了要看到这个儿子，他就设计一个方法，替出家人洗脚。因为他儿子脚上有一颗痣，他永远都认得，所以洗脚的时候他就可以认得出来哪一个是我儿子。黄波断际禅师每次给他洗脚都洗一只而已，另外一只不让他洗，他说我发炎了，不能碰到水。但是借这个机会跟他的妈妈说法，他的妈妈后来真的出国，愿生西方极乐世界啊。后来虽然最后人家终于忍不住了啊，偷偷跟这个老婆他说，那个法师是你的儿子，对吧？这位老妈妈哈去追啊，结果黄波已经坐上船了，结果老菩萨追到河边就掉在河里淹死了。当然世间人会怪黄波禅师不孝顺，你妈妈为了追你而掉到河里，但是黄波一转回来以后，把他妈妈尸体处理好要火化，他说如果我出家是为父母为报众生，如果父母不得度的话，一直出家九玄七祖不超度的话，诸佛妄语，然后放火，结果一放火，他的妈妈升天了，身为天人相，乃至往生净土，大家才理解。所以我想，一个修行人要有这种，善巧方便，而不是讲世间的情爱，重点是让他的妈妈能够听闻佛法。如果他不这样单纯的表达佛法，说我是你儿子，他妈妈才不会听他讲佛法。因为他是想要见见儿子啊，爱儿子，世间的情。所以我想每一位菩萨都有这样的视线啊，目的就是要让对方发菩提心。所以我想各位也应该利用你现在这个在家人出家人种种的因缘，我们都要希望对方发菩提心。就像我们看到红木啊，看到鱼啊，我们喂他食物啊，就是利用这个因缘，愿汝等三归五戒啊，发菩提心往生净土，叫一直守护了这个因缘，才是圆满的。好。护持生命电视台，就有如在护持十方三世一切佛法僧三宝，所以期望各位把生命电视台所听到的教法运用在您的内心里面，达到无我的空性，达到慈悲利益众生，更要随时收看随时护持生命电视台，就是护持三宝。护持账号19965232
1996-5232，户名生命文化基金会。每天都施食三遍，发挥强修施食，这样算在来，可以可以，比较多有要紧，不要计较吧，越多遍越好啊。因为你自己做的是，你自己做的是有你的信徒呢。老实说啊，你今天在那做就有你的信徒呢。那些众生啊，来啊，主人啊，来啊，所以你也是要再做。像我已经习惯了，我每到一个地方我都做，还会放在我围旁边先放，那种都对调的啊，然后拿去外面，我变成习惯了，这是个责任。你刚才你给他饲两只狗啊，你还给他饲啊，饲到伊超大啊，呢啊，狗啊可以生狗啊囝啊呢，然后你就一直负责任，一直负责任，而且一超多投胎做人，你嘛继续要多伊啊啊，后摆投胎做人，所以我即摆去印尼，我怎样讲，拄了一个少年呢，伊甲讲，哎呀，海涛法师，我看得见，我是2000年前一个鬼被你渡到的。啊，所以我来跟你报恩呢、啊。所以他在印尼服务我很多天，替我翻译啊。那、啊，所以边上我说你2000年前就咧超多啊，我讲应该更加早咧。啊，所以搞不好各位你嘛是跪过来、哦。啊。后来我就问他，那你有什么堕胎做鬼啊？哎呦，出家没做好啊，哎呀，做鬼啊！那后来又出家了。然后他说他明年2月份要出家啊。他现在因为天天打坐啊，开发神通也是个麻烦。哎，我跟他讲说，你看得见很好啊，但是一定要有佛法的根本跟发心啊，不然这个看得见对你是伤害。看得见呢，如果没有佛法的这种戒律跟发心了，最后都会变成魔，魔会来考的，因为你就一直看，一直看，然后起了傲慢分别心，你就完了。啊，印尼还请他上电视，他很会看病，非常会看病。啊，我这一次去印尼还碰到一个8岁的小孩，更厉害，8岁就会医病，8岁，啊，只要破病人，这边头前，伊就讲伊什么病，哎，金爪小小的，用用的，个辛苦人了，就好一半了。所以8岁了，还特别带来给我看，王哲友，你赶紧回修行出给啊，不然这样一下去啊，对他没好啊。因为医病是好，但是佛法才是就近啊。透过医病要让他告诉对方佛法的原理，对不对？这才是就近解脱的。如果执着在一个世间医病的能力，那这样不就近啊。伊讲这个囡仔拢无咧讲叫的，干那爸母也叫的，纯粹拢不会叫的。我看那边的人就老啊，才8岁，但他认为他是个老头了，这样啊，啊，所以人有前世的因缘就是这样，所以这也是事实啊。所以我认为，咱点了细心，滴滴干，滴滴干就好诶，阿拉嘛修慈悲心啊。而且你49的人慢慢就不会怕鬼，只会对鬼慈悲，而且信心越来越强。所以这个末法时代施食法门太重要了啊，太重要了。这样是咱大乘佛教的精髓，大乘的出家人最高的法会就是放焰口嘛，水路嘛。大圣的出家人一出家就是学施食出死啊，这个是最大的资粮。那按照末法这些世间鬼太贼，魔太贼，所以如果能够经常施食，不分在家出家，分担佛陀的慈悲嘛，帮助众生解脱一点痛苦，这样社会吉祥平安。